IVE 近日回归现行曲公开引发关注，成员雷以新发色也备受粉丝称赞，亮粉色和雷以可爱的长相很搭，充满二次元漫画美少女的感觉，在 MV 中酷劲十足的眼神迷倒粉丝，而雷有着萌感的脸蛋会让人误以为很娇小，光看脸会觉得只有159公分，但实际身高却有169公分，雷以腿也很长，比例也很好，但是站在元英和于真的旁边仍然有萌感身高差，因为张元英有173公分，而安于真是172公分，是队内最高的两位成员，最近忙内粒子似乎也渐渐赶上姐姐们的身高，不得不说 IVE 也是高个女团的代表。而雷以光看自拍的话真的很可爱，像初中生小学生的女孩一样，看全身又是大长腿美女，拥有反转魅力。